张立申与好朋友梁焕文出席关怀长者活动，现在与女友邓丽欣已经全面北上发展的他很少在香港露面，偶尔现身也都是出席公益活动。他表示与邓丽欣一没有工作就会回到香港，而最近自己是因为要为准备雷颂德的演唱会，因此多了时间在香港。对啊，就是我跟他都现在都是内地的公司，然后没有工作都会在香港，家在香港。我没有，我家没有，内地没有家。对啊，北京就是我姥姥他们有个家，然后平常哪里工作都是住饭店啊酒店的这样子。被问到过去绯闻女友阿娇早前与韩国男友宣布分手，自己与邓丽欣就情比金坚，是否对维系感情有特别心得，房立申立马转移话题，表示要谈感情是得花很长时间，最重要是不要爱得太迟。被问到目前与邓丽欣大部分时间在内地，会否想到以后在内地与对方买房组织新家庭，房立申就表示没有。没有，我没有，就是我自己也没有打算在内地买房子，如果买都在香港买，因为在内地我们拍戏每次拍戏都在不同的地方。如果结婚的话我也会选择香港，因为我是非常非常喜欢香港。风行娱乐香港报道。